身放轻松，双手微握拳，身体微微往前倾，眼睛往前看。跑步时放松双手，前后自然摆动，嘴巴微开，口哈口吸，舌头轮在心里瞬间发声音。右脚提起时吸气，右脚踏平时哈气，同时提肛并睁眼。一开始先用走路的方式，等熟悉上口诀，再慢慢跑起来。全身放轻松，双手握拳，左右左右。 左右，左右，慢慢跑起来。左右，左右。心哈，心停，心停。心正，心正。